结婚是每个人都非常向往的，但你肯定没见过超级英雄结婚。这不，蝙蝠侠就和猫女进行了约会，在餐厅有说有笑的，看起来相处得很不错，甚至还一起欣赏窗外的美景，不经意间还掏出了戒指。而这边，小丑也和自己的女友出门了，也来了个突然求婚。为了筹备婚礼，当然要去挑选婚纱，但两位美女都觉得婚纱不好看，甚至还没有自己平时的风格吸引人，于是就不打算穿婚纱了，反倒是把蝙蝠侠和小丑进行了一番精心打扮，都换上了非常帅气的西装。婚礼现场特地准备了一个毛球蛋糕，可把猫女高兴坏了。而这边则是准备了一个会爆炸的蛋糕，真的是会玩。拍婚纱照的时候闪光灯很强，蝙蝠侠和猫女都非常不适应，看起来十分的搞笑，因为他俩都不喜欢太亮的东西。而小丑这边就不一样了，像是拍广告似的，玩得非常开心，简直是轻轻松松。交换戒指的时候，猫女从嘴里吐了出来，给蝙蝠侠戴上。而这边小丑则是准备了一个炸弹，可把神父吓坏了，原来只是一个道具，玩个小游戏，怎样是吗？